全国一二线城市房价上涨速度之快，完全让人们不敢想象。虽然房价如此之高，但是仍然阻挡不了人们买房的热情。全国多的出现一房难求的局面，可见一二线楼市火爆的程度。但自从 9.30 大范围调控措施的发布，一二线房价终于开始止涨。虽然一二线熄火了，但反过来的是之前还在去库存的三四线城市，楼市被点燃了。三四线房子接棒一二线，成为价格上涨的主力军，价格也在短时间成倍上涨。但其实此次三四线城市房价上涨，一大原因是棚改。由于巨额棚改资金补偿于拆迁户，迅速提升居民的现金资产，继而推动了住房需求。商品市场的需求供应问题必定推动整体价格的上涨。三四线城市的城镇化还一直在路上，还有大量的农村家庭需要在这里安家落户，享受城市特有的教育、医疗和娱乐配套。他们不知道什么时候买是正确的，但是所有的历史都告诉他们，只有买晚了是错误的。于是越涨越买，越买越涨，得利者是地产商和炒房客等一串人，而受伤的只有他们这一种人。不过这种情况下半年将很难持续下去，楼市的调控正在向三四线城市蔓延。对于开发商来说，要加快房地产生产和销售力度，随时准撤退。同时棚改货币化压制贷款的权利将收归国开行的总部，未来棚改更多的会用实物压制，同时还要发行棚改的专项债券，棚改购房热潮将会醒目。届时当地刚需数量很少，再加上炒房团的处理，下半房地产市场真的会降温。但目前最新数据显示，部分三四线城市也已经开始止涨回落。首先棚改未来将大范围收缩，目前有些房价突出的城市已是半叫停状态。这个最大的动力被紧急踩刹车，三四线城市高房价将很难撑住不跌。而且像那些缺乏产业和人口支撑的三四线城市，房价已经没有上涨的动力了。现在整个市场有价无市的状态非常明显，炒房客也已经开始惶恐不安了。棚户区改造造成部分城市房价过快上涨，最近几年为了配合去库存，各个地方政府使用最多的政策就是棚户区老城区拆迁改造。房子被拆了，肯定就要买房子住，人民不可能住在大马路上，拿到补偿金就要去买房子。政府分的房子很多家庭条件好点的都不想要，原因很简单，环境和质量都比较差，拿着补偿金再去买商品房。这种情况下很多人都是这种情况，房子的供需关系一下就发生了翻转，自然房价也就涨上去了。对此，万达集团董事长王健林表示，按照中国房地产的发展状态来看，除了热点城市和核心城市，其他城市两年后就完全没有调控的必要了。从王健林所说的话中，我们不难看出其大意是未来很多三四线城市根本就无人问津。所以我们明白了为什么万达会在前几个月的时候彻底的退出房地产开发了。按照万达的官方说法表示，从今年开始彻底大步的走上轻资产的道路，卖掉钢筋或泥土的肉身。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